魏无羡干巴巴的哦了一声，然后说道：“谢谢了，等我明天早上给你带早饭。吃咸油饼永和豆浆不加糖是吧？”蓝忘机嗯了一声，道：“可以加一个鸡蛋。”魏无羡回道：“没问题。”他们两个从初一到初三一直坐在一起，基本每次考试分桌，别人同桌分开鬼哭狼嚎的，他俩倒好，雷打不动的同桌，主要他们两个一个第一个第二，第一第二坐一起，老师那可是相当的放心，不用担心学习。而且他们两个基本也都了解对方一些习惯，毕竟3年同桌不是白当的。魏无羡睡醒了，有些无聊，这时他们的班主任来了。魏无羡看着这个班主任，心想应该是个脾气好的。他们的班主任在讲台上咳嗽了2声，班级里瞬间就安静了。他说：“同学们好，我是你们的班主任兼物理老师蓝启仁，你们可以叫我蓝老师。”下面同学们争先恐后的鼓掌。魏无羡歪着头问蓝忘机：“我觉得这个班主任应该还不错，比初二那个地中海强多了。”蓝忘机轻轻地扫了一眼讲台上的蓝启仁，轻轻地咳了一下，然后说道：“嗯。”魏无羡又打了哈欠，神色懒懒的说道：“我听说要军训呢。”蓝忘机道：“每年高一部都是军训。”魏无羡说道：“也是。”果不其然，台上的蓝启仁说道：“明天我们将开启1个月的军训，一会晚自习的时候会有老师过来给你们量尺寸，做军训服和你们的4季校服。云深附中不愧是云深附中，光校服就4套。”魏无羡一听1个月就傻眼了，为什么要军训1个月呢？半个月不行吗？这个天气要热死的。蓝忘机道：“每年高一新生军训都是1个月的。”魏无羡：“就你们和别的学校不一样。”蓝忘机道：“没事。”魏无羡道：“那好吧，晚上去吃饭啊，食堂的饭还挺好吃的。”蓝忘机道：“好。”魏无羡笑了：“我吃，你付钱。”蓝忘机对他基本有求必应，果然蓝忘机答应的很快，行，想吃什么都行。魏无羡得逞，笑着说：“好嘞，不愧是我好同桌。”下午其实没有课，4点的时候魏无羡就拉着蓝忘机去食堂吃饭去了。不得不说，云深附中的做饭阿姨手艺真的很不错，饭菜看起来特别好吃。魏无羡口味其实有点偏重口味，他喜欢吃辣的。蓝忘机就不是了，他口味偏淡，但是也会吃几口魏无羡递过来的辣菜。食堂里面人特别多，每一个打饭口都要排队，魏无羡就和蓝忘机就老老实实的在后面排队打饭，人太多了。魏无羡低头回信息，蓝忘机怕别人撞倒他，就在魏无羡后面排队，有时胳膊还会护一下他。魏无羡在专心回江城消息，云深附中食堂饭嘎嘎好吃。一只橙子，我觉得我们学校这个饭一点都不好吃。魏无羡道：“没事，周末我们出去约饭。”一只橙子行，没问题，到时候你找我。魏无羡道：“还不知道呢，看看再说吧，我们学校要军训1个月。”一只橙子：“你们这么军训那么长时间？我们这里就半个月。”魏无羡回了一个无语的表情包：“我哪里知道呢？对了，我还和蓝战士同桌。”一只橙子：“我只能说缘分不浅，是吧？”魏无羡面无表情地收了手机，他也这样觉得。蓝忘机看他收了手机，问道：“不玩了？”魏无羡摇了摇头。排队打饭倒是也快，魏无羡打了粥，点了耗油生菜，一个红烧排骨，一个辣子鸡，魏无羡吃得满足。蓝忘机就坐在他面前，看着魏无羡干饭。等吃完饭，魏无羡和蓝忘机2个就打算回班。吃完饭才4点半，天还大亮着呢。魏无羡有点撑，我想去操场看看。蓝忘机道：“一会要回班了，要报身高体重订校服。”魏无羡一想也是，要不就算了，从食堂到教学楼也有些距离，就当是散步了。回到班里也没有什么事，魏无羡就拿着手机戴着耳机打游戏，蓝忘机则戴着蓝牙耳机快速的刷题。魏无羡看着蓝忘机刷题，再看着自己的游戏界面，这就是差距。魏无羡悄悄地凑近他，然后把他的蓝牙耳机摘了下来，问道：“蓝战，你在刷什么类型的题？”耳机被这人摘下来了，蓝忘机也不急，轻声回答他：“物理题。”魏无羡哦了一声，又问道：“要不要玩游戏？”蓝忘机看着他的游戏界面，这个游戏他也知道，叫王者荣耀，最近挺火的，但是他没有什么兴趣，道：“不玩。”魏无羡哦了一声，想着自己继续玩，
玩了2局，发现确实没啥意思，就退出来了。蓝忘机看见了，问他怎么不玩了。魏无羡道不玩了，没啥意思。